三、二、一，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南投县私立祈福综合式长期照顾福利机构揭幕仪式剪彩成功。南投县第一家综合式长期照顾服务机构，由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在中寮乡设立多元照顾中心，乡公所提供场域。县议员张维华感谢乡公所的用心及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的努力，让中寮乡的长辈可以获得更好的照顾。中寮乡大家都知道是一个非常偏远的一个地区，那不过呢，能够有这种五星级的场所哦，来做我们长照 2.0 的 A 点，真的是非常不容易。这个长照 2.0 的 A 点是由南投县政府捐赠700万，地方乡公所配合100万，总共800万，来把这个地方打造成一个长照 2.0 的一个地方。那伊甸的 A 点哦，配合 B 还有 C，能够让我们整个南投县的这个网络系统能够铺好。而服务机构内的设施分为有复健室、运动室等多项活动空间。县议员黄文君也肯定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的用心，让乡内的年轻人能更放心的出外工作。他们这边的长照中心有分以运动场，还有体育场，还有一些教育场所，还有社区设那个一些社区的所有所教的舞蹈啦。语言，还有那个认识字，还有学一些日语的老师都全部都有。希望说哈，让一些老年人来到长照中心，让年轻人能出外去工作，不用担心家里的老年人没有人照顾。县议员廖宜贤感谢乡公所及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的用心，在中寮乡设立这么好的照护机构。我感觉讲咱譬如你讲，若较老的老大人，当然有当时啊，伊个思想种种哦，较无法灵活，啊，较会失智的现象哦。啊，即使讲你就是事先若要去做工课的时阵吼，啊，就变作讲啊，甲遐个老伙仔在厝嘛，感觉真危险。有当时啊，去开瓦斯啦，就是讲电费种种的方面吼，拢会造成着咱处理的危险的威胁啦吼。希望在长期照护服务机构开幕后，能让中寮乡的老年人能获得更好的老年生活。记者刘永胜，中寮采访报道。